好，那我请教一下陈恩，可是解放军最近是非常猖狂，特别是哦，公开扬言海峡中线并不存在哦，那这里头确实哦会引来很大的纷争。对。我们过去谈过海峡中线，中国不承认海峡中线的军事意义，特别是说我们以说我们的接战规则中间去解除了说必须要受到第一级才能够反击的这个规定。然后我们今天来谈一下它的政治跟战略上的意义。那么的确啊，是在9月18号的时候呢，我们的飞行员对这个闯过海峡中线的这个战斗机，中共战斗机的飞行员说，你已经越过海峡中线，他说没有海峡中线。21号的时候，他的外交部发言人说不存在海峡中线，因为呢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所以中国在不承认海峡中线。那我们来现在看到这张图，海峡中线是一个假想线，那它是在台湾海峡中间呢画，从分割这个福建的这个沿海跟台湾的沿海，然后呢，我们看到台湾的领海其实是一个透过直线基线的类似三角形的，所以的确哦，海峡中线跟台湾的领海还有一段距离。那海峡中线的法律性质是什么呢？第一个就是说，海峡中线不是双方台湾跟中国协商化的，是美军化的。在1954年的时候，美国为了协防台湾，然后为了要去确定它的疆界，就是它协防的疆界到什么程度，所以它的这个小戴维斯的这个指挥官就说，我们用海峡中线来画。当时呢是说这是一条军事活动的界限，也就是说台湾的军事活动你不可以越过到西边，中国的军事活动不可以越过到东边，如果越过的话，而且确定他有敌意的话，就可以将他开火击落。然后是，所以是约束双方的，不是只有约束一方。然后它是一个警戒线，也是一个防御线。然后但是呢，我们必须要说它是一个实物上的线，它是一个假想线。但是最近有一个有趣的发展是说，它是不是一个疆界线？这件事情其实跟吴思怀立委有关了，就是那个蔡英文总统在去巡视澎湖的这个防空部队的时候说，空军绝对不能够让共军在我们的领空上面耀武扬威。结果吴思怀立委见猎欣喜，就说蔡英文总统，你没有军事的背景，这边怎么会是领空呢？海峡中线怎么会是领空呢？请你把领空的定义搞清楚。那么他说呢，因此他有一个意思，就是说越过海峡中线还没有到台湾的领空。那我们要问吴思怀先生，台湾的领空在哪边？台湾领空正如我们刚刚那个图，就是我们那个三角形所画的。那的确哈，台湾过海峡中线还没有到台湾的领空。可是吴思怀先生在讲这句话的时候，其实讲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是台湾有领空，而且台湾的领空不是中国的领空。就是说他去否，他打脸了中国的这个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的这说法，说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所以吴思怀先生，谢谢你啊，起义来归，说台湾是台湾，中国是中国。然后呢，台湾的领空是自己的领空，不是中国的领空。那但是我们要讲，从历史上来说，这件事情它不是疆界线，它是一个警戒线，它其实它一直是受实力所支配，而早期其实是台湾支配台湾海峡的制海权跟制空权。那当时是我们的空军跟海军的武力都比较强大，所以在1940年代我们就完全控制这个台湾海峡的航行，而中共的船舰不能够经过台湾海峡，必须要透过太平洋才能够绕往南或往北。然后直到1974年的时候，他的这个东海舰队去支援南海舰队的时候，他才第一次通过台湾海峡，而且那时候是台湾的海军严密的监控。那么事实上，他就渐渐的从货轮到客轮都经过台湾海峡，但是他非常严格的，他是说我们经过台湾海峡，但是是走靠西的，我们这一侧不会走到所谓蒋介石政权所站的这一侧，所以他其实上是接受了海峡中线。那么从海洋的这个船舶的通过到空中的船舶通过，我们就发现中国在一步一步在进逼。第一个就是2015年的这个 M503 的事件。那我们看到这张图的海峡中线，其实台湾一直有三条航线，叫做 W2、W8 跟 W6， 是从台北到松山到金门，还有高雄小港到马祖的，是跨越海峡中线的这个航道。那中国也都接受。虽然说那是因为知道我们实际上控制了这个马祖跟金门，然后呢，但是他2015年的时候，他开始在海峡中线的靠西的一侧说我们要过民航机。那当时台湾有去抗议，并且陆委会有跟他协商，因此的协商的结果是说从北往南是可以，但他在2019年的时候，又2018年的时候他又改了，他说
我要从南往北，当时我就协议就是造成一个争议，所以他先从民航机开始，然后到了2019年3月31号的时候，他有这个战斗机有越过海峡中线，还有今年的8月跟9月就静静的、渐渐的在进逼这件事情。那我们为各位整理一张图表，就是说现在的战略意义，我们要从三个方面来看。第一个是说海峡现在的现状是什么？从中国的立场，中国认为说是内战的延续，还没结束。但是台湾早就不是接受这样，台湾认为说内战已经结束，因为我们已经终结了动员戡乱的时期。然后国际上怎么看呢？国际上认为说现状就是和平的。为什么？因为在国际上的武力使用或者是武力冲突，其实要必须有一定的时间，而且要一定的长度。那你说台湾海峡过去70年其实就是和平的，并没有武力冲突，而且也没有持续的武力冲突，那各国的商船都可以过，所以它就是和平的。好，第二件事情，第二个方面是路径未来是怎么样。中国当然就是说要统一，或者说要并吞台湾，它的手段就是先说和平统一，再用武力来逼迫统一，这个是它整个的大的战略。台湾呢？台湾主张说中华民国台湾是主权独立的国家，虽然我们内部有统独的争议，那国际怎么看？国际认为说台湾如果的台湾海峡的和平是国际的严重关切，而且不能够用非和平的手段来改变台湾海峡的现状。如果你要改变台湾海峡现状，必须台湾人民的积极同意。所以不是不能改，必须要尊重我们人民的选择。然后这样子我们就知道说海峡中线在它战略位置是什么，它是一个暂定性的机制。这种暂定性的机制就可能有很多，比如说和平协议，比如说双方可以谈军事互信设施机制，或是说中国方面想要不承认海峡中线，然后进一步把台湾海峡内海化，那台湾可以做的是说去防卫海峡中线，或者是把台湾海峡非军事化。然后国际就要看说国际愿不愿意来介入。我们必须要讲过去的历史，就是这个暂定机制中间有一条政治的层面。那在1995年到1996年的台海危机中间，当时其实两岸是有沟通的管道的，高层是有密使的。高层密使的背景是说，中国对李登辉总统还有期望，认为说他可以来促统。但是李登辉总统是一个扑朔迷离的人，所以中共高层后来觉得被李登辉给耍了。当时这张合照就是当时的国安会的副秘书长张荣峰先生，他们就来主使，他们就去搜集对方的情报。所以在1995年跟1996年的飞弹危机的时候，其实我们的是对他不同调度是有掌握的。但是我发现中国的手法跟现在很像，第一个是心理战，他先说我们要大规模的集结、大规模的演训来吓唬台湾人民。第二件事是情报战，他会放很多假的情报，说部队在调动啊等等，然后来吓唬我们。第三个就是政治战，政治战就是说他会透过这个军事，然后来威吓台湾。比如说1995年闰8月，就这本书的出，造成很多人把房子卖掉，逃到其他国家去。但是其实他根本就没有打这些，他也不会真正打台湾，而是他走外交的路线，他透过美国来控制台湾。透过美国的不满说必须要节制，所以他1999年之后，我们对于实际上的制空权是有所节制，是被美国节制。所以我们现在要问的就是说，最近的这些台海危机其实也有可能是双方的一场政治的大戏，而双方都有内部的压力，而国际也有国际的需要，就是我刚刚所讲的，美军也要加强在这边的军事活动。好，我们稍后回来。